应该是我们音响效果有点小小的失误哈。以上呢就是我们现场所有的选手为各位呈现的所有作品。那接下来又到了最紧张的时刻，就是由你们来投票。投票方式依然跟第一轮是一样的，扫二维码进入官方微信平台，投票时间为3分钟，输入关键字 UKY。与第一轮有所不同的就是输入关键字 UKY， 然后进行投票。在这里呢，再次说一下最终得票分数是如何计算的。第一轮观众票数加 PK 分数35分，然后再加第二轮再加前三名的分数是由评委加的35分、25分和15分这3个分数。所以各位请谨慎投票，拿起你们手中的投票器，行使你的权利。在这会儿呢，在各位投票的期间呢，我们有请我们场上18位的选手上场，然后为自己拉票。掌声有请18位选手。我们所有的选手上台，然后进行最后1分钟的拉票。选手在哪儿？We just can't hide it, you know what I'm saying? 来，大家可以一起排开上台。哇，都是美女啊！请我们后面的选手加快脚步，迅速上台，要为自己拉选票的迅速走到台前来。哇，人好多呀！那既然一排站不下，我们站2排吧，请选手站成2排也可以。站成2排，在这个最后决定胜负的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每个选手用1分钟的时间来陈述，来为自己拉票，或者可以对自己之前的表现做一个评价，或者是说一些感谢的话，都可以。从我最这边的雨声开始。谢谢大家。我是来自西肯塔基大学的戴聪一，就是如果你觉得还可以的话，就投票。谢谢大家。谢谢主办方和今天所有的观众们，然后希望你们能喜欢我们的歌声，谢谢。今天其实我在 UK 已经3年了，今天是我第1次上台，前2年因为种种原因没有来。我觉得在我马上就要离开 UK 之际，不能给自己大学生涯留下遗憾，谢谢。我觉得就是能有这么样一个机会吧，然后站在这里就是做自己比较喜欢的事情，就是唱歌，无论唱得好坏吧，然后都非常的开心。那如果你们觉得我唱得不错呢，就给我投1票吧。我是来自东肯塔基的张楠，今天能站在这里挑战一下自己已经很开心了，然后还要谢谢陪着我们一起走过将近5个小时的在场所有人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也是来自东肯的卢玉涵。然后呢，今天其实最开心的就是能和这么多真的是第1次大家这么多中国人一起聚在一起的这样的一个活动，所以其实大家玩得开心，听得开心就好。我们也是就是很荣幸能够为你们歌唱，谢谢。视线太短了，没事，你可以往前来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Center College 的赵彩一。
今天在台上呢，我把自己深情的一面，还有活泼动感的一面向大家呈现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话，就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Center College 的陈子琪。今天我很享受这个比赛，也是第一次在这么大型的舞台上面唱歌，然后希望你们也喜欢我的表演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肯塔基马明珠。然后今天很感谢学生会办这个好声音，能够让我们在美国也有这样子的机会，能够展现自己的才华吧。然后反正大家开心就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肯塔基大学的葛思源。然后谢谢大家做这么久，再等到最后来帮我们投票。希望大家喜欢我的表演，然后谢谢所有的你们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中国的联邦，然后我不会唱歌，唱得不好，希望大家多包涵啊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上海的张晴，欢迎大家，感谢大家来到肯塔基大学参加这个非常大的这个盛会，谢谢所有的工作人员，然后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西安的秋天。如果大家被我们的歌声感动到，就请投我们一票吧，谢谢。我们就一起好吗？我知道观众爱我，我歌声真的唱得不好，站在这么多高手中间，心里也很虚，但是人要为自己的冲动负责，对不对？完成就好了。然后我今天经验值刷新了，非常开心，谢谢大家。就是今天来到这边，认识了很多好朋友，尤其是那位那边联邦